要用着夺命的飞剑消灭来犯的宿敌。是你唤醒了我，需要用着夺命的飞剑消灭来犯的宿敌。是你唤醒了我，要用这无双圣光驱逐无尽的黑暗。是你唤醒了我，要用这无双圣光驱逐无尽的黑。是你唤醒了我，要用这无双的利剑驱逐一切恶魔。是你唤醒了我，要用这无双的利刃斩尽一切恶魔。是你唤醒了我，要用这魔法的力量治。是你唤醒了我，要用这魔法的力量治。是你唤醒了我，要用这夺命的飞剑消灭来犯的。是你唤醒了我，要用这夺命的飞剑消灭来犯的宿敌。
ありがとう。